不是女色，不是贪腐，而是他挑战了中国经济运行的隐藏规则。这一出戏足足拖了10年，直到前2天才终于啪的一声落下帷幕。官方那张冷冰冰的通告一甩，少林寺的商业方丈释永信从莲花宝座上被硬生生拽下来，摔得粉碎。这一幕很多人并不觉得意外，评论区几乎一边倒的调侃：卧槽，不是他怎么会出事，而是他怎么现在才出事。10年前传闻满天飞，证据摆在桌面上，举报人前仆后继，可硬是没掀翻他。如今同样的指控，换个时间点就把他压得透不过气。这背后的逻辑才是让人后背发凉的地方。这里是意识觉醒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。为什么同样的罪名10年前保得住，10年后就完蛋？答案只有一个，不是罪变了，而是环境变了。我们先把时钟拨回到1980年代，那会儿的少林寺穷得叮当响，老和尚们靠种旱地卖点茶水过日子。大雄宝殿早在民国时期被战火烧毁，一直没人修，破败的连耗子都嫌弃。关键转折点发生在1982年，李连杰主演的电影《少林寺》上映，票价1毛钱一张，愣是卖出了上亿票房，超过5亿观众走进影院，那是什么概念？就是在一夜之间，从城市到农村，从老人到小孩，全中国都知道了少林寺3个字。这不是一座庙，而是一个符号，一个武学圣地，一个精神图腾。随之而来的是金庸、古龙的武侠热潮。电视剧里天天喊天下武功出少林，广告都没这么洗脑。少林寺的品牌价值直接被推上巅峰。换句话说，少林寺不是释永信打出来的，而是李连杰一拳一脚打出来的，是金庸、古龙笔下的扫地僧撑起来的，是那个时代的文化狂潮捧出来的。如果没有李连杰那部电影，没有武侠小说的全民狂热，少林寺顶多是个历史悠久的小庙，和其他佛教名刹差不多。灵岩寺、国清寺、玉泉寺，哪个历史底蕴不比少林深厚？可你问问普通人，有几个知道？所以释永信所谓的商业奇才，说白了就是运气站在风口上，他就是那只猪，风起来了自然能飞。合作、投资、授权、旅游开发都是排着队上门找他，他坐在方丈室泡着茶，点头或摇头，钱就滚滚而来。这需要多高的商业才能？换条狗坐那儿摇尾巴也能差不多。可笑的是，等他真坐稳了位置，开始自以为是佛门 CEO， 就干了一件匪夷所思的事，起诉影视剧。你要知道，品牌商们为了在电视剧里露个脸，哪怕几秒钟，也要花大价钱搞植入。而少林寺这种免费的顶流曝光，能帮你巩固江湖地位，等于上天赏饭吃。可释永信居然一纸诉状，把《倚天屠龙记》《笑傲江湖》里的少林派赶出剧本。最后，编剧只好改成僧人派金顶灵鹫寺，搞得观众一脸懵。这就是典型的端起碗吃肉，放下筷子骂娘。他连自己碗里的饭怎么来的都没弄清楚，还敢自称奇才。真正的剧情转折发生在2015年7月25日深夜，一封实名举报信炸裂网络。少林寺方丈释永信，这只大老虎谁来监督？指控的4大罪状：隐瞒户籍、男女关系、侵吞财产、生活腐化。举报信还贴了身份证号、开房记录，甚至说他和尼姑生了个女儿。证人接连出现，少林寺的武僧团总教头释延鲁实名举报，说自己亲眼见过释永信喝酒吃肉，还见过他和尼姑开房。更狠的是，他指控说尼姑2009年生了个女儿，户口挂在释永信母亲名下，还有账本，有人说是流产赔偿款，还有笔录。一个女商人爆料自己和方丈有过20多次关系，还打过胎，证据链环环相扣，看上去已经铁板钉钉。可结果呢？调查拖了2年，最后一句话查无实据。尼姑私生女，官方说人家2004年就做了子宫全切手术，根本不能生育。那孩子说是抱养的弃婴，还伪造了出生证明，落在方丈家户口本上。听到这解释，群众直接傻眼，收养弃婴还得伪造证明，还非要落在绯闻男友家里，这逻辑比小说还荒唐。可就这样，举报人全倒霉了，释永信安然无恙。达摩院首座被流放到青海小庙，释延鲁成了叛僧，连武馆都开不下去。反观释永信，继续西装革履，跟达官显贵把酒言欢。时间一晃，又是10年。
直到2025年7月27日，还是那几宗罪，还是那个人，这一次却轰然倒塌。为什么？这就得看他踩到了什么比贪腐更要命的红线。说到底，10年前的那场举报之所以没能撼动释永信，并不是因为证据不够硬，而是因为它背后有一张庞大的保护网。你想想，当年连少林寺内部的30个弟子都集体签字替他出具声明，倒打一耙，说举报人是因为被逐出山门，怀恨在心，才恶意中伤。这30个弟子难道真是心甘情愿？显然不是，背后必然有人在指挥，有人在打点。再加上地方调查组的睁眼瞎，最后拼凑出来一个清白的结论。换句话说，当年保护释永信已经不是为了他个人，而是为了维系一个庞大利益共同体。很多人对寺庙的想象停留在影视剧和小说里，觉得那是修行之地，是四大皆空，是清净无染。可历史翻开看一眼，你就会发现，寺庙从来不是想象中的净土。唐宋时期，少林寺占地14000亩，妥妥的超级地主。所谓13棍僧救唐王，真相不是慈悲，而是政治投机。王世充盯上了少林寺的地盘，和尚们打不过，就干脆投靠李世民，这就是一次豪赌，一次站队。寺庙还是金融机构，早在魏晋南北朝，庙里就开始放高利贷，名字还起得冠冕堂皇，僧底粟，利率高到连北魏皇帝都看不下去，专门下诏规定不能超过100%，100%，你没听错，是年利率1倍。马伯庸的小说《长安的荔枝》里，主角买房就是去庙里借的高利贷，本金叫功德，利息叫福报，听着比银行圣洁，但剥削的更狠。再往后，寺庙甚至演变成武装集团。明清时期的少林僧兵干的不是抵御外敌，而是替地主镇压农民起义。到了民国，少林寺更牛逼，直接成了地方小军阀，几百条枪，甚至还有机枪，收税铸币，俨然一个独立王国。抗战时，有将军写过回忆录，说少林寺已成压迫农民的罪恶势力，圣洁不圣洁，屁都不是。所以，寺庙的本质从来都是经济加政治加军事的综合体。方丈不只是和尚，而是这个公司的 CEO。释永信干的事，本质上就是把古老的庙产经济换上现代外衣。注册商标，少林寺相关的700多个，开分公司，全球40多个分寺。搞产业、旅游、武术学校、酒店、地产，甚至连电商直播都玩上了。你要说他是和尚，其实更像董事长；要说是传教，其实更像是资本运作。问题就在于，这个组织几乎不受监管，它既不像上市公司要披露财报，也不像国企有纪检盯着。外界只看见香火鼎盛，游客如织，却很难追踪钱到底流向哪。当一个宗教机构摇身一变成商业帝国，而掌门人又握有绝对权力，腐败和堕落就从可能变成了必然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既然钱和女人这些破事儿10年前就已经是公开秘密，为什么那时能保住，今天却彻底翻船？答案只有一个，他这次踩到政治的红线。据传，释永信曾私自跑去见了梵蒂冈教宗。注意，私自这2个字分量极重，这可不是一般的宗教交流。在中国的语境里，这等于绕过国家，自己跟外国宗教领袖接触，性质完全不一样。为什么严重？第一，这是宗教主权问题。中国和梵蒂冈几十年来的矛盾就在于主教任命权，谁有权任命中国的神职人员，这是主权问题。你一个佛教方丈，居然绕开国家，跑去跟天主教最高领袖勾勾搭搭，这就是挑战党管宗教的原则。第二，释永信手里的筹码太危险。少林寺的品牌在全球有巨大影响力，40多家海外分寺，本质上就是一个全球网络。如果这种网络思想出偏差，被外部势力利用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可以说是弘扬佛法，但在上面看来，这就是拿国家的资源去谋求个人政治资本。第三是时机，现在是什么时候？正值西方全面对华围堵渗透宗教，恰恰是他们最擅长的软刀子。你在这个敏感节点不请示不汇报，自己去交心，这不是天真，这是政治立场出问题。再加上传言说他在澳大利亚情人那里藏了4亿美金，钱哪来的？通过全球分寺一点点洗出去，这下问题就更大了。你不仅思想上靠外，还在经济上偷偷转移资产。
这就不是贪腐，而是背叛。想清楚这一点，你就明白了。10年前那些乱七八糟的丑闻，只是经济问题、作风问题，再恶心也能被平衡。地方政府权衡利弊，觉得保住释永信比拿下他更合算。少林寺是摇钱树，是文化名片，旅游收入、外汇、外交光环全靠他撑着，谁舍得砍？可10年后，当他跨越了政治红线，这就不是能不能保，而是必须倒的问题。一旦触及主权与政治立场，任何功劳都不算数。所以这次才会出现多部门联合调查，这种阵仗不是某个省份能决定的，背后必然有更高层的指令。也就是说，释永信的倒台根本原因不是贪财好色，而是越界。细想一下，这也揭示了中国经济和政治运行的一条隐藏规则：钱可以赚，女人可以玩，只要你能贡献 GDP， 能让地方财政吃饱，能把名片擦得锃亮，上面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但有一条线绝对碰不得主权政治立场，你再牛，你是和尚也好，明星也罢，商界大佬也行，都必须在这条线上守规矩。因为在这个系统里，最稀缺的不是钱，而是稳定。有人可能会问，那释永信为什么会这么大胆？其实不奇怪，长期的安全感往往让人自以为无敌。10年前的举报风波，他全身而退，10年间，少林寺依旧门庭若市，全球影响力越来越大。他自己还是全国人大代表、政协常委，和无数省部级官员把酒言欢。这种滋味就像一只踩在钢丝上的猴子，连续10年没掉下来，最后会产生错觉，原来我可以不掉。可钢丝的承重不是无限的，当环境变化，当你的一举一动不再只是地方利益，而触碰到国家根本立场时，你就算是神仙下凡也保不了你。释永信的倒下并不是单纯的个人悲剧，它更像是一张网的断裂。你仔细想想，少林寺为什么能在过去几十年里一路扩张成一个庞大的商业帝国？靠的不是武功秘籍，而是绑定。首先是地方政府，河南是内陆省份，工业基础并不算强，财政压力一直很大，旅游业是他少数能拿得出手的支柱之一。而在河南的旅游名片里，少林寺绝对是顶梁柱，登峰的经济几乎就是靠少林寺撑起来的。酒店、餐馆、交通、纪念品，一年一度的少林大会以及无数的武术学校，全都围绕它转。换句话说，少林寺是河南的现金奶牛，你动它就等于动整个地方财政。所以在2015年那场举报风暴中，地方政府的选择很明确，保哪怕证据再扎眼，也要护住这只会下金蛋的鸡。其次是商界资本，你别以为少林寺只是收香火钱，它的授权合作遍布各行各业，商标注册700多个，涉及饮料、保健品、影视、地产，甚至还有汽车、电脑。很多公司打着少林功夫的牌子去圈钱，背后都有一份授权费要交回寺里。这些钱少则几百万，多则上亿，资本逐利，他们自然愿意和少林寺捆绑。一旦释永信出事，这些合作全都要面临清算，多少企业的利益会因此受损。再往上看是政治资源，释永信不是一个单纯的和尚，他是全国人大代表、省政协常委，还是中国佛教协会副会长。20多年里接待过的省部级官员超过400次，海外政要700多批，他手里握着的是一张巨大的人脉网。这种身份让他在很多场合几乎享有免疫权。你想搞他，那等于跟整个关系网络过不去。所以10年前举报人全都成了炮灰。可是再坚固的利益链也有极限，释永信这次越界性质变了。上面看问题的逻辑很简单，钱可以慢慢再挣，但政治立场一旦出问题，风险不可控。因此这一次即便牵扯再多利益也必须斩。那么他倒下之后，少林寺会怎样？有人以为少林寺会去商业化，回归清净，其实没那么简单。要知道，少林寺不仅是宗教场所，更是经济引擎，每年数以百万计的游客要吃、要住、要消费，当地政府不可能舍弃这块金字招牌。所以更可能的情况是，换一个更听话的 CEO 继续运转这台机器，商业不会消失，只会被重新分配。过去是释永信主导，以他为核心的网络吃肉，未来可能会被拆散，由多方共同掌控，避免再出现一家独大的局面。说白了，寺庙依旧是公司，只是老板换人，但这背后
真正值得警醒的是一个更大的逻辑。在中国，宗教、经济和政治从来不是泾渭分明，它们是一张纠缠不清的网。寺庙不仅仅是念经的地方，它可以是地主，可以是金融机构，可以是旅游公司；而方丈不仅仅是和尚，他可以是商人，可以是政客，可以是地方经济的代言人。这种身份的交织，让宗教腐败几乎成为必然。回到老百姓身上，这是最讽刺的地方在哪？在于无数信众跪拜、点香、许愿，祈求佛祖保佑发财、天子长寿、平安。结果呢？愿望最后全都落在了方丈自己身上。车子、票子、房子、女人，信众想要的一切，他一个人全拿走了，甚至连香火都被他延续成了私生子。这就像一个巨大的黑色笑话。你说烧香拜佛到底灵不灵？如果真灵，你连庙门都挤不进去。问题是，信众跪了一辈子，最后才发现佛祖不保佑你，佛祖只保佑方丈，而方丈最后也保不住自己。所以这件事最残酷的提醒是，别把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。寺庙不是法外之地，袈裟不是护身符。贪财好色或许能苟延残喘，但一旦政治上越界，再大的名气也救不了你。这条规则才是中国式权力运行的铁律。历史总是轮回，你仔细翻翻释永信这一出戏，其实并不新鲜。古往今来，多少宗教领袖、地方豪强都是这样走到巅峰，又在一夜之间坠落。逻辑一脉相承，在利益盘子还稳的时候，你再肮脏都有人帮你兜底。可一旦你的动作触碰到大局的底线，你就会瞬间从财神爷变成负资产。这就像一颗棋子，你可以很耀眼，可以被捧在手心里，但你永远不要忘了，你只是棋子，不是棋手。释永信的倒下是一次典型的信号事件。他告诉所有人，第一，宗教不是避风港。很多人以为披上袈裟就能超脱于世俗规则之外，错了。寺庙是公司，方丈是 CEO， 该算的账一分不会少。第二，经济不是护身符，你哪怕能拉来几亿游客，创造几百亿产值，也不代表你可以挑战更高的秩序。钱在政治面前从来都是次要的。第三，底线才是真护身符。在中国，真正的规则不是写在经书里，而是写在现实里。政治立场不能乱，主权问题不能碰，这是铁律，碰一次死一次。那么这件事对普通人意味着什么？说白了，就是别把幻想寄托在别人会保你。信佛、信神、信大师，最后保住的往往不是你，而是他们自己。你烧的香、买的票、许的愿，最后换来的可能是方丈的别墅、尼姑的包包、海外的账户。真正能保住你的，从来只有你自己。一句老话说得好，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这句话比任何寺庙里的经文都更有力量，因为历史已经无数次证明，神佛也好，大师也罢，在关键时刻谁都保不了你。靠山山会倒，靠水水会流，真正能立得住的，只有脚下这双腿和你自己撑出来的底气。所以释永信这出大戏看似是一个胖和尚的跌落，实则是一次赤裸的警醒。他提醒我们，权力的庇护有期限，财富的荣耀有时效，唯独守住底线才可能走得长远。那些把希望寄托在庙里的人，最后发现庙也靠不住；那些把希望寄托在大师身上的人，最后发现大师比你还俗。人生的局终究要靠自己下。到这里，故事落幕，江湖上从此再无永信大师，剩下的只是一个叫刘应成的普通嫌犯，在冰冷的审讯室里一笔一笔交代账目。庙门口香火依旧升腾，游客依旧如织，可所有看过这出戏的人心底都会明白，真正的规矩从来不在佛经里，而在人间里。